有个粉丝要结婚了，做块婚麻，婚麻就是祝贺结婚用的流麻，希望你们共度风雨，享受年华，爱意永存，不会变少，天天笑哈哈。那位男士希望你能多多干活，如果哪天吵架了道歉就对了，刚才那是玩笑话，笑笑过去吧，祝贺你们喜结连理，我就等着吃糖啦。想把这只水豚拆的做成流麻，撕磨拿胶挤上一圈，操作丝滑，多多照灯缝纸挂壁，熬个粥吧，橘子味的小闪粉倒就行了，这步不出锁掉它就翻了个车。想想水豚被我用胶粘在里面了，注油之后它是一点都不动啊。好了好了，这只水豚被我作废了。